原标题：怪异。杭州15岁孩子患怪病，午休爱打呼，全班没法睡。一直以来，小虎是个非常活泼的男孩，虽然胖了一些，但是家里都没当回事。上了初中之后，小虎的状态就发生了改变，尤其初3，他变得非常爱睡觉。因为住院，小虎化名终于可以彻彻底底的睡一个好觉了。昨天以前，每天上午10点，他上课都会忍不住的犯困。如今，他躺在病床上看着动画片，一脸悠闲。15岁的初3学生，身高1.72米，体重达到79公斤，睡觉打呼震天响不说，随时随地都想着睡觉，精神萎靡，注意力不集中，已经严重影响到了学习。11月29日，他刚刚做了摘除腺样体的手术，这么多年来，只有昨天晚上才叫真正的睡觉哇！难得的笑容挂上了小虎胖嘟嘟的脸上。每天早上都是虎妈开车送小虎上学的，就家里到学校这6-7分钟的路程，小虎也能睡着。放学回家后，小虎整个人也是睡意沉沉，打不起精神，去哪里都没精神，想睡觉都靠着听音乐分散他的注意力。虎妈开始发愁前不久，学校期中考试，小虎成绩一落千丈。老师告状，小虎状态很差，注意力不集中，上课眼皮子很沉。令虎妈哭笑不得的是，只要小虎一睡觉，全班同学都别想睡了。原来每天中午12点到1点半时间是学生的午休时间，大家都会趴在桌子上补觉。小虎很快入睡，呼噜声也随之而来，不仅仅是同桌睡不着，就连隔得很远的同学都会被扰得睡意全无。虎妈特地定闹钟，凌晨2-3点起床观察儿子，第一次就被儿子的呼噜惊着了。他爸爸也打呼，但从没这么响。边上有人的话完全睡不着，其中还会有间歇性的停顿，感觉一口气喘不上来了，我会推推他，呼噜声又顺畅了，一直打到早上。中考有体育考试，小虎每天都运动，也觉得累。有一次跑步，心脏竟然还有些痛，虎妈虎爸带着儿子从湖州特意赶到了杭州市中医院接受治疗。小虎不知道，导致他发生变化的罪魁祸首是肥大的腺样体。杭州市中医院耳鼻喉科陈志玲主任介绍，腺样体位于鼻咽部顶部与咽后壁处，随着年纪的增长，腺样体也会逐渐长大，一般到了9岁时差不多就会自行萎缩。有些孩子的腺样体不会自行萎缩，小虎就属于这一类。造成腺样体肥大的原因是有多种的，抛开遗传因素不说，主要和营养过剩、抵抗力差有关。现在孩子营养摄入越来越高，高蛋白的奶粉、甲鱼、鳗鱼等等，容易引起小孩子的肥胖，腺样体肥大的几率也会高出很多。另外，有些小孩抵抗力比较差，经常发烧感冒的，炎症的反复刺激也会让腺样体发生病理性增生。陈志玲说，这个病她接触的年纪最小的患者只有1岁多。小虎这样的就是一类，打呼噜影响他人，睡眠质量受影响，严重的患者还会出现呼吸暂停。白天嗜睡，头痛头晕，注意力不集中，智力也会受到轻微影响。不仅如此，性格发育也受牵连，有些孩子会孤僻，有些孩子就会暴躁。小编提醒，因此孩子如果出现打呼、嗜睡的症状，千万不能掉以轻心，要查查原因，以便对症及时治疗。